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讲这个温度跟所谓这个热力学地零定律啦，哈。好，那要讲这个温度这个概念之前，哈，有人在以前读的时候其实也知道，一个东西我们人体会感受它的冷跟热，哈。那但是很严重的问题是，冷跟热并不是一个科学的一个概念，哈。怎么说呢？比如说。你们现在刚讲这个雨桌，它是金属的，对不对？然后手摸它就觉得好冰哦，那你手去摸像这个木板，你摸起来不会这么冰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你会觉得雨桌比较冰，木桶比较冰？它两个都放在这个空间中放很久了，所以理论上温度，以温度概念就是一样，对不对？如果雨桌会觉得比较冰，木桌不冰呢？问题在什么地方？比热不完全是啊，热容量不完全比热跟热容量差不多的概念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觉得铝桌比较冰，木头比较不冰？传导的问题啊，对，传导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其实是热传导问题，铝的热传导快，现在拿走你手上，好像刀刀物理性大三的哦，这个概念一定要清楚。快，你当然会觉得它冷嘛？冷是人体的感觉，它不是一个科学量，对不对？那冷为什么觉得冷？你的热量很快速被大家带走，就叫做冷嘛。以感觉来说，那 以物理量来说呢？大量带走热相关的物理系数，就是所谓热传导，对不对啊？所以铝的热传导比木头的传导来的大，所以你会觉得它摸它会觉得冷。可是，在物理的概念上，两个的温度其实是一样的。所以因此呢，我们要严格定义一个东西哦，甚至你觉得冷，我不觉得冷啊，对不对？也许我现在在这边，我觉得哎，这温度好棒，对不对？很适合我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像你都热的要死，汗流浃背啊，对不对？常有这种状况，对不对？所以冷热一定要有一个科学的量化一个数字啊，所以我们就需要知道一个什么样的温度啊 ，temperature 的温度啊。好，那这个温度呢，在热力学里头通常会跟所谓的热力学定义。把它结合在一起来哈。好，那什么叫做热力学地理定律呢？我们说我们这个热力学地理定律它定义的这个概念是这样子的哈。它热力学地理定律它讲的是所有关于热平衡的一个概念。好，热平衡的概念很重要哦。热力学地理讲热平衡的概念，他说热力学地理怎么说？如果两个系统分别与第三个系统达到热平衡的话，那么这两个系统它彼此间也会达到所谓的热平衡，就是热力学地理定律。那热力学地理定律用在什么地方呢？这句话听起来很文言文，很捉摸不定，对不对？当两个系统彼此分别与第三个系统达到热平衡时，这两个系统也达到热平衡。那因为呢，数学概念是 a 等于 c， b 等于 c， c 等于 b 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就容易了解的啊。那实物上在讲些什么事情呢？简单讲就是他在讲温度计，他就在讲温度计。为什么呢？温度计这是一支温度计啊，这是一支温度计，看过嘛，对不对？他知道这是怎么用吗？我手这样抓着哈，它就上升，对不对？手温多少，它就上升多高。那我现在手温度很高，对不对？就好像它沸腾，对不对？咕噜咕噜咕噜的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一个温度计。好，那你这个温度计呢？一位同学来，你有没有打出来？好，跟我握一边，我们看谁的温度高，你握另一边，你握下面，握下面，我握上面。所以我现在这样握，大家看。面握住，尾握住，好，现在它上升到一半就上不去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平衡点就代表我们两个之间的温度大概差了多少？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好，谢谢，请回吧。来，运功把它滴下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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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不去了，手温不够热了，好，热力学地零定律，像我刚刚那样子，可以直接比我们俩温度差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两个温度不一样，它就会上升；如果温度一样，它动都不会动。
上升到这么高，让这一杯也上升到这么高，两个上升的高度都一模一样，那表示这两杯先倒在一起，它的温度也都是一样。好，所以地理定律它其实要讲的事情是什么？它其实讲温度计。好，物体 A 与 C 达到热平衡，我去量它的时候，温度计温度不再动了，是可能热平衡，对不对？数字不再动就热平衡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就知道哦，它是22.5。同样的，你把温度计拿去外面甩一甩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呢，放到 B， 对不对？去量一下哦，22.5，一模一样的数值。所以这两个温度，我们就可以说它两个是相同的。可是你要做量测，一定要这样子直接去做，对不对？你把它套在一起的时候，温度就混在一起，就不知道到底有没有热平衡，了解意思吗？所以地理定律的概念就是这样，它是讲热平衡啊、哦，什么东西叫热平衡？你跟谁做热平衡、哦、到底温度是多少，是由这个定律所定义出来的、哦、简单讲它就是讲温度计、哦、那你有温度计之后，你才能够做所有热学的测量，不然你没有任何一个不一样做你的研究标准、哦、那为什么叫地理定律呢？那当然是因为第一定律第二定律已经先出来了，大家才发现、哦、在定义上没有考虑到温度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就是你做数学题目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会有一个最基本的定义，你忘了定义了。你先把所有解答都证明都做完了，才发现哦，我需要一个更基本的定义，而且要证明更基本的定义存在啊、哦。所以呢，那这个这么重要，然后地理定律也不为过嘛，对不对？不然整个热力学这个体系就不存在啦啊、哦。所以它才叫地理定律哦，它不是从地理定律开始啊、哦。好，再来问你。没有哈、哦，所以没有的话呢，那这是以温度计的角度来看哈、哦，这个水刚刚不够太热，我要下去啊、哦，一把滴下去好了吗？或者一个方法，倒栽葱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是要发展温度这个概念，所以你是不知道什么叫温度的，对不对？
的体积固定吗？对不对？就是你和气的体积固定。好、哦，你并不知道说你在量一个什么东西，但是你把这个球呢放到这个瓶子里头去，因为瓶子有某个温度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你就知道说我这边为了要维持固定体积，要拿掉多少液体，或者放入多少液体。然后呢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哦，这个容器假设它越热，这是我们整体的感觉，我们先没有讲温度，对不对？越热的话，这里好像可以放更多的液体。啊、哦，你就回想到哈、哦，换个角色讲，你在当年在做这个实验的时候，你没有温度这个概念的时候，你唯一能够控制的就是体积，然后你知道越热的时候这个就越高，这是不是好像都是高度可以来定义这个什么？这个热比较热或是比较不热这个概念？啊、哦，所以它就这样发展出来啊、哦。好，所以呢我们就这样子哈，锌、哦、啊、哦、就是温度计啊、哦，就是这一根。锡就这一根，啊，锡就这一根啊。锡里面的，当然现在都有颜色液体啊，实际上是气体的啊。锡里面的压力，我们用 PC 来表示，体积用 PC 来表示啊。它有个在热平衡的时候，就放下去之后呢，它有颗粒子啊。假设我一样固定这个体积啊，它有颗粒子啊。那 A 呢，就是外面这个瓶子啊，就是这个外面的这一块啊，它有颗粒压力跟颗粒体积，那我们写 PMEA。那么我们去做热平衡的时候呢，我们遇到一个事情，我们说这样一个连在一起的一个系统，假设它热平衡的，那我里头的四个变数啊、哦，应该就可以写成一个函数，就是什么呢 ？F1 PMEA PC PC 等于零。这四个变数哦，在热平衡之后，它因为有个固定值嘛，对不对？假设我今天温度把它现在温度的时候，这会有另外一个值嘛，对不对？可以这样想啊，如果你这样不容易想的话，可以多说。好，因为你们知道 P 等于 RT 啊，我先用你已知的知识来想这件事情啊。P 等于 RT。好啦，假设这个 A 是 PA、VA 啊，它等于 RT。假设 T 就是300。那 PC、BC 也可以等于 RT， 等于 N1 啊 ，NA 啊，然后等于 C 啊 ，RT 啊，它也是300 K， 它达到热平衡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的一个函数啊，可以写成什么？大写 F 啊，大写 F， PA、BA 啊 ，PA、B、PA、CA。PC，VC， 它一定要是个特定的值嘛，对不对？特定的值怎么做呢？这还是把一下一下 ，BA，BA 减掉 NRT，NART， 对不对？这个呢，把它写成 PC，VC 减掉 NRT，NCRT。你把上下加起来，就可以写出一个比较长的函数 ，BA，BA，PC 减。BC、BC 加起来加 BC、PC、BC 加上 NA、NC、NA 加 NC 的括号 ，R 是一样的 ，T 都是三百，好，它等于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函数是不是就可以写 F、PA、VA、PC、BC 等于零？是不是？可以吗？这样可以接受的概念吗？假设两个热平衡的时候都是300 K， 对不对？它自己 PABA 跟 NART， 另外一个呢，两侧温度计呢 PCBC 等于 NCRT， 对不对？那你把两个加在一起，因为温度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就会写出一个这么长的一个函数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函数可以定它等于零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个函数我们叫 F 函数的话，它就是 P A B A P C P C 的一个函数，了解吗？好，那我们回到无知的年代哈、哦，这个是因为你们已经知道了、哦、所以可以先这样讲。但事实上，来做的时候都是无知的，都不知道这些事情哈、哦。
上面是减的，下面是减的，可是加起来。哦，写错了，写错了，哎，不好意思啊。OK， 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回到无知的年代哈、哦，这些是因为你知道了，你可以这样写，啊、哦，你们也比较能够理解了，对不对？你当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还没有未知的概念的时候，你只知道说这四个变数凑在一起可以是一个函数啊、哦。那至于什么函数不知道，甚至你要让它你可能加一个常数，让它变成零啊，那可能加起来不等于零，对不对？你加一个常数，它就变成零了啊、哦。好，我们只能知道这件事情啊、哦。所以 F1 P A P A P C P 等于零啊。好，那在这种情况下呢，我们刚刚说嘛，我们设计这个温度计。我只知道说这好像很热，这就很高，对不对？等等量很低，所以我一可以控制的或是量测的变数是什么？跟热有关直接变数什么？是不是这一块的压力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就定义，我就把这个函数变成什么样的函数？你把压力提出来，比如说以这个式子来说，我可以把 PC 提出来吧？我们先用已知的角度来看，我把 PC 提出来是变成。B A B A 加上，我想想啊 ，B C 加一 ，B C 加 B A B A 减掉 ，N A 加 N C 括号 R T 啊，除以什么呢？我把这我又把它移过去嘛，就没有 B C 了啊，除以 B C 啊，加一个符号等于什么 ？B C。对吧？我可以这样做嘛，对不对？这是在已知的状况，我先对一下一下。所以 P C 是这一堆的函数的一个另外一个小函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在过去是不知道的哈，这是已知哈。现在回到未知哈，所以我可以说一件事情，理论上来说哈，这是理论跟实验的结合哈。理论上来说，这些变数瓶子里头的这些变数，以及水里头的这些变数。都要跟你对应出来的这个压力差是有关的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啊、哦，所以呢，我就说我的 PC 应该是个 F1 的小函数 P A B A B C， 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吧？哈、哦，好，同样的，今天我把第二杯水去跟这个做热接触，就这杯水。好，结果呢，我得到了另外一个高度，那个高度对应的压力叫做什么呢？另外一个高度哈，它也得到一个高度，这个高度刚好也是 PC， 了解意思吗？刚好也是那么高，所以换成的压力是 low GH 嘛，就是 PC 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好，所以呢。B 这杯这个气体呢，也跟这个温度计组成了一个联合的系统。什么系统呢？我的 F2 等于 PV VV PC VC 哈、哦，那因为 PC 相同嘛，提出来 PC 等于 F2 的 PV VV VC， 这样可以吗？哦，所以每这边再写一次，好、哦，再写一次，只是这时候组成的内容呢，由 A 换成 B。其他都一模一样，哦，其他一模一样，哦。好，那这时候我就知道啦，因为两个都是 PC 嘛，所以我构成的这两个函数彼此应该要相等，对不对？不然的话，我不会构成这个 PC 这一个要素嘛。因为我们说，系统 A 跟系统 B， 它们两个在热的表现上，就是让它升多高的这个表现上是一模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那为了让它达到这个表现上一模一样的话，它就会有一些压力以及体积上的变化啊、哦。那不管它怎么去变化，反正我表现是一样的话 ，A 杯的水它变成5公升啊，100大气压 ，C 杯的水变成3公升50个大气压，结果造成温度是造成的情况是让这些温度计都升到同样的高度，所以这样的情况下，这两个系统。A 系统在我刚刚讲的情况下，会等价于 B 系统所具有的热啊、哦，所以呢，我就有一个这样一个等式出现，好、哦，这样一个等式出现。来，到这里为止是实验上告诉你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啊。
对不对？只有在这样的一个条件下，啊、它才会怎么样？让两杯水热表现是一样的，就对它可以写一个这样的函数啊。同样的，我们可以把其中一个压力值提出来，啊，所以说我不能用 A 杯水的压力去量 B 杯水的压力，但我可以把它先提出来，对不对 ？PA 提出来可以这个样子，啊，这个样子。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OK， 好，这是刚刚上一页的结果了啊 ，A 杯水长这个样子啊、哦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如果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函数啊、哦，这样的一个函数啊、哦，跟刚刚也有这个样的一个函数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我们就来思考一个问题哦。啊、哦，刚刚前面的 F1 就是用 C 去量 A，F2 是用 C 去量 B， 对不对？它可以写这样的函数。刚刚我们说两杯水，那也是这样的系统。同样的，刚刚我们两个形成新的小函数，彼此之间是不是还是可以，也可以再连成一个新的函数？它用的概念跟这个概念一模一样啊、哦。这个概念是说，两杯水如果温度相同的话，它里头的这些变数可以形成一个新的函数嘛，对不对？同样的道理，我们刚刚前面 C 去量 B 的那一个小函数，应该也要跟C 去量 B 的这个小函数彼此要相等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的一个相等的东西，就跟这个水两个相等的情况是一样。我把这两个东西连在一起，也可以变成一个新的函数，对不对？那这样一个新的函数呢，我一样可以把其中一个变数提出来。那我们选把 PA 提出来，好、哦，把 PA 提出来，变成 PA 等于一个新的函数叫 G， 好、哦、，PA PB BB BC。来到这里为止有没有问题？这时候已经不是 A 等于 B， A 等于 C， 所以 A 等于 C， B 等于 C， 然后 A 等于 B 哦，不是哦，是 A 等于 C， B 等于 C， 然后呢 ，A 等于小 a， 小 a 等于 C，B 等于小 b， 小 b 等于 C， 所以小 a 等于小 b， 啊、哦，有点好像有点在绕口令吧？这是我们要清楚哦，我要清楚哦。好了，那我们这样提出来之后，上下比较一下，刚刚做的事情啊、哦，我们回想一下，这两个是直接把两杯水啊、哦、当做彼此互相量测，然后形成一个新的函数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什么？温度计刚刚去做量测之后，然后呢，提出一个变数出来，变成这个东西。但是不要忘记哦，不管是 A 杯水、B 杯水还有温度计，三个基本上都具有相同的热行为，也就是相同的温度，对不对？所以彼此之间都可以量上去凑，凑出这么多个函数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把它凑成了这两个函数，它唯一的差别在什么地方？就是这个是用两杯水的数值直接凑出来的，这是用两杯水跟温度计凑出来的隐性的那个函数。弄出来的新函数，两个之间只差了一个多一个 VC， 可是它对应都是 PA， 告诉你什么意思 ？VC 在这个里头一点都不重要，对不对？因为两个都是 PA 值啊，可是为什么这个系统它跟 VC 一点关系都没有？因为 VC 在这里并不重要嘛，对不对 ？VC 根本不重要，所以它同样是 PA， 它只要这三个描述就可以了，这个它不需要。对不对、哦、好，因此呢，我们就想象一件事情哦，什么样的函数凑起来它会跟 VC 无关？什么样的函数它凑起来它跟 VC 无关、哦、那我们就猜一个了、哦、F1 等于、哦、它里头有 PAVA 嘛，对不对？ PAVA 要跟 VC 去量才会量到你要的这个数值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必须是乘上一个 VC 的东西。但是不要忘记哦，在你做两个函数的时候，它这个 VC 的变数呢，并不能被消掉，对不对？刚上一页，哦，这里还是有所有 VC， 对不对？所以 VC 要存在里面，哦，只是说你在做两个这个比较的时候呢 ，VC 这个函数可以完全被消掉，对不对？在做这个地方的时候呢 ，VC 要会出现。
EMBA 乘上什么呢？乘上你的这个 ETA 的 VC 啊，不对不对，可是你的 VC 加上 ETA 的 VC， 好，这是希腊字母啦。啊，那这个也是一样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想想看哦 ，F1 等于 F2 的时候 ，VC 这边都消掉，对不对？这个相除也消掉，对不对？我就只留下这个变数，所以 F1 跟 F2 凑在一起的时候，就只剩下 PAVA 跟 PDVB， 对不对？好，就会这样子哦，哈。所以呢，当你 F 两者温度相同的时候 ，F1 等于 F2 的时候，你这样的一个函数就只剩下 phi 的 PAVA 跟 phi 的 PDVB。这时候就从实验进到理论去咯，啊，从做实验的人变成做理论的人咯，啊，因此呢，我们就知道一件事情，有一个函数叫做 phi， 这个 phi 呢对应到每一个系统里头的压力跟体积，当你这个 phi 函数彼此间相等的时候，这些系统都是处在所谓的热平衡的，啊，都处在热平衡的啊，那因此呢，我们就叫做这个 phi。哦 ，PAVA 或是 phi 或 PVVV， 反正这个 phi 呢就叫做温度，那这个温度就是所谓实验上的温度 ，empirical temperature。